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做本周五的一个台股的盘势分析。那就今天来看的话今天的这个加权指数呢出现近期少见的一个大涨的一个强劲表现当然主要是受惠今天早上这个金管会主委曾明忠有释出将研拟与日本的交易所要做一个新的一个交易平台，就是未来可能会进行一个台日通，就是日本的投资人可以来投资台股，台湾的投资人去投资入股的一个跨国跨交易所的一个新的一个平台，将有助于吸引这个日本的资金来注入台湾的股市当然，在这个利多激励之下呢，也带动台股今天终于出现这个1000亿以上的一个成交量，就先前提到这个要突破上档反压，需要先补量，的确今天已经有补量，那也顺势突破季线反压有一个很漂亮的一个带量红 K 那也翻转先前大家对这个指数要翻空的一个悲观的一个预期。当然，我们先前有提到，其实在本周这个4大基金已经陆续拨款给这个投信来做一个代操。那很明显的，这个曾明忠又配合有释出这个政策的一个利多，那我们可以明显感受到政府为了年底的一个选举的确有开始要做多台股的一个意味。所以呢，在政策开始转多之下呢，渴望吸引先前比较偏向保守的外资开始回补台股。毕竟我们先前有提到，这个比台股联动性非常高的一个费半指数，其实它已经连续的一个反弹，而且就整个半年报来看的话，其实台湾的基本面是非常的好，是今年全年甚至有机会创下一个历史新高的一个记录。但在你的获利创新高的一个带动之下呢，你的指数就有机会再想挑战高点的一个可能所以如果接下来外资能够持续来做一个回补的话，那当然有机会来突破反压前一波的一个反压，甚至再往上挑战的一个可能。所以现阶段投资人是可以开始偏多操作，不用像先前那么的一个担心，可能这个市场的一个空头的一个气氛的影响，那开始可以慢慢的调整持股。当然在这个类股观察的话，最近比较强势的是在金融股的部分，我们会发现金融股近4个交易日连续放量红 K 那也成为推升台股这波持续反弹的一个重要的一个支撑力量。那金融股通常都是政府来做一个控盘的一个重要工具所以就金融股近期转强甚至即将创高来看的话，政府的态度是非常的明显，就是要做多。那当然，之前也知道这个曾主委他对台股的态度是从先前的审慎乐观转为稳健的乐观，表示他还是比较偏向对台股后市只要偏多的一个看法。所以接下来应该这个台股应该都还有在上攻的一个机会。那就法人买卖超的部分，其实也是非常有利台股来持续上攻。我们发现，在今天这个利多出来之后，3大法人开始同步做多，尤其外资大买了143亿，这也是算近期少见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买超部位甚至先前一路调节的这个自营商呢，今天也开始大买尤其我们可以观察，这个自营商其实是非常敏感的只要行情一转折，它就会出现一个大动作的一个买卖超。那就今天大买来看的话，可见它已经有秀出这个盘势又要开始翻多的一个意味甚至在今天一个大买之下呢，那它整个月的一个部位都是是一个买超的情况所以就法人持续买超之下呢，我相信是有助于恢复整个市场的一个信心因为其实就今天整个大盘来看的话，一般投资人还没有开始重新进场，但是就今天盘后看到3大法人买超那么多之下呢，我相信下礼拜一可能有些投资人会开始陆续进场
另外在期货部分，今天随着这个指数大涨100多点，外资也把它的空头全部都补掉了。今天其实有嘎到外资哦。那我们看到它其实未平仓的一个口数已经空单只剩下500多口，又进入到一个近期非常低量的一个部位哦。那如果下一周能够顺势翻为多单流畅的话，我相信未来的一个指数的一个空间就有比较大的一个想象的一个机会。那另外我们也发现在美股深纳斯达克其实已经领先创高。那我们前几天有提到，主要是因为苹果股价突破100元，创下这个2年来新高，也带动纳斯达克成为美股4大指数中领先创高的一个指数哦。那在纳斯达克领先创高之下呢，相信外资回补台股之后，首选的应该会先选择与这个纳斯达克联动性比较高的类股来做一个回补。那当然，就纳斯达克主要成分股是苹果来讲的话，国内的瓶盖股就会非常有机会成为这个外资首波回补的一个对象。那配合9月这个苹果要发表它的新 iPhone， 所以在利多题材之下，股价应该都会有所表现甚至其他的科技类股投资也是可以留意。另外，在费城半导体部分呢，它已经出现连10红的一个强劲反弹，也即将来挑战前波的一个高点。那当然，随着费半指数持续攻高，当然对于国内整个半导体产业来讲，不管是这个台积电或者是日月光，等等这个重要的一个半导体全指股来讲的话，应该都有机会出现同步的一个走势所以电子股有机会成为下礼拜主攻的一个多头指标。那当然，就投资人来讲的话，可以选择外资比较偏好的一些电子股来做一个布局，应该都还有不错的获利空间。那柜买指数部分呢，今天也是有重新站回到年线，但主要是受到基亚终于打开跌停，甚至它今天还有冲上涨停那激励整个生技股有出现一个明显的一个反弹，那也顺势让这个柜买指数重新又站回半年线。那可惜这个市场的一个看盘追加意愿没有那么的强劲，那成交量无法顺势放大，所以能不能就此稳住年线之上，我们还有待观察，就看下礼拜能不能顺势补量。但是我认为生技股还是有反弹的机会毕竟以这个蓝色线条是这个 NBI 生技指数，我们来看到美国 NBI 生技指数其实也创下波段新高。那就外资的逻辑，如果它回补台股，当然是有机会也回补这个与美国 NBI 的生技类股乖离率最大的一个生技股来做一个回补的动作。所以我认为生技股在接下来有机会来持续做一个反弹，因为如果积压打开的话，其实它的流动性风险也解决了。那接下来就只差生技类股有没有出现一个新的利多来让市场信心回笼。那当然，我今天有提到因为柜买生技指数与 NBI 其实都有一个非常高的一个相关性那就目前乖离率那么大来讲的话，最终还是会收敛。那投资人是可以趁着现在比较低档的一个价位来做一个进场，应该未来会有比较大的一个获利空间。那就今天是礼拜五刚好是要选那个工商主动3的一个投资组合。那就这礼拜的逻辑来讲的话，主要是偏重在电子股部分。那当然刚好提到，因为美国纳斯达克已经领先创高了，当然有机会带动国内的一个电子股来跟上脚步。那就卫华科的部分呢，主要是因为它有代理这个测试封装的一个测试设备，刚好搭上中国的一个4G 的一个手机的一个爆发成长期，下半年应该它所代理的一个独家代理的设备是有机会来持续出货，带动它下半年营运持续向上来跳升。那就股价来讲的话，它上周在连续跳空之后有出现大量，那
出现大量之后呢，股价又再创高点，显示有大量换手成功。只要大量区没有跌破的话，应该股价都还有机会来向上挑战。那就桥顶的部分，它是做这个云端磁碟阵列的一个设备哦。那我们会发现，其实它上半年的一个获利表现是相当亮眼。那下半年随着它的一个云端产品持续出货，再加上这个多媒体的一个新客户也开始放量出货，下半年的营运是有机会比上面表现得好。那今天也是带量突破这个均线纠结区，而且如果你去看一下它投信跟外资来讲的话，其实有积极的在做一个布局的一个动作，所以就股价来讲的话是有机会慢慢往高点来做一个挑战。那就一家来讲的话，它今年营运是有出现3级跳的一个表现哦，上半年已经赚了快2块钱哦。那就它新产品开始陆续这个贡献营收的一个比重开始陆续增加之下呢，下半年营运还有机会比上半年来得好。那我们假设它今年有机会赚到4块钱的话，那将会是创下它10年来的一个获利新高哦。那如果我们对照10年前股价，其实跟现在相比，大概还有1倍的价差。这个未来的股价的想象空间是非常大哦。那下周如果能够补量的话，应该挑战前波高点就不成问题哦。那能否持续上攻，就看它能不能顺利突破带量突破之后的，再来做一个观察。但是短线突破前高的话，要挑战前高的话，应该是蛮有机会的。那再来则是传产股的这个1616的大山哦，它是做电线电缆的。那因为它最近有开始做一个转型布局的动作，甚至它有开始设立一个建设公司来开发自家的土地，所以未来有机会有一个资产开发的题材，让它的一个获利有比较大幅的一个增长。那就技术面来讲的话，它是突破长时间的一个横盘整理区，而且它是有放大量突破，所以就这个跳空点没有回补之前呢，都可以偏多操作。那另外一档则是2022的钜亨，那它是做盘源线材的，以及还有螺丝螺帽。那最近这些这个钢铁零组件个股呢，随着不管是镍或者是钢市的一个回温，近期的营运都有明显的好转。像钜亨，它其实它的毛利率已经连3季主季走升了，甚至今年上半年也顺利由亏转盈。那它有一个新的泰国厂，在8月25号会有一个开幕仪式，大概月底就可以进入投产了。那是有机会增添它下半年的一个营运动能，所以可预期它下半年的一个营运表现是有机会来比上半年来得好。当然，就股价来讲的话，就有机会来向上来突破挑战。当然要观察它能否持续上攻，就看它同族群的个股股价有没有出现大幅度的回档。当然，如果族群是整个往上的话，当然它是有机会来做一个落后补涨的一个表现啊，投资人可以持续做留意。那以上是今天的一个台股分析，预祝投资人这个周末佳节愉快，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